rings as time goes by. Moonlight and love songs never out of date. 西雅图的大雪天让北方人都惊呆了。然后我在阳台上堆了一个小雪人。现在外面已经开始下雨了，所以雪已经化的差不多。昨天晚上雪下超级大，路面上就全都是那个泥。然后今天就打算出门，要跟朋友一起去做个美甲，还是要过一下正常女人的生活，不能每天在家这么邋遢。那我们一会儿见喽。已经化好妆了，然后一个西安小配饰项链，然后耳环，然后一个高领的杂色毛衣，然后配了一条牛仔裤，然后一个腰带，出发。往哪走？这个？Dance Beauty。好像妖艳贱货的手。能在我这么小的支架上做这么大的文章也是很不容易。为什么我去不了胶？你支架太小了。老巫婆的嫂，中毒的女人。要吃这个苏西班儿。Thank you。Never out of date. Hearts full of passion, jealousy and hate. Woman needs man, and man must have his mate. There's no one who can deny. It's still the same old story. A fight for love and glory. A kiss of do or die.Hello， 大家好，我打算今天呢给你们拍一个小小的购物分享，主要就是我近期买的一些衣服。然后第一件就是我昨天在 Nordstrom Rack 淘到的一件，就有点像砖红色灯芯绒的外套。然后今年灯芯绒的衣服就好像很火，所以我购入了一件这种大的小西装。然后这种西装我觉得配我身上的这种花衬衫或者是一个简单的高领的针织衫都会很好看。这是我买的一条半身裙，它是 Open Ceremony 家的，也是在打折的时候买的。然后它前面会有两个这种小麻花的装饰，然后旁边有一个开叉，然后下面也会有一些这个橘色的波浪的装饰。然后这条裙子我觉得比较适合夏天穿，然后上面配一个
白 T 恤啊塞进去，或者是稍微秋冬一点配一个大的毛衣在上面都会非常好看。下面一条裙子是我在 Arisia 家买的一条百褶裙子。Arisia 家的东西我觉得性价比其实不是特别的高，因为他们家的价格稍微有点偏贵，然后质量也就一般，但这条百褶裙我觉得质量还不错，而且是打折的时候买的，然后什么季节都可以穿，冬天的时候配靴子或者夏天的时候配一个白 T 恤在上面都会很好看。然后它是这种暗灰色，然后上面有这个红色的条纹的格格在上面，很特别，装一把呢。然后再后面一件是在无印良品买的一件白色的衬衫，它是有点中长款，然后有点这种麻布料子，然后没有领子，是圆领的，然后前面系扣，然后它是下只是扣子直到这半边，它的长度大概是可以盖到屁股的位置，我觉得夏天穿配一条牛仔裤会非常好看。卡住了吧？我们要去吃情人节晚餐啦，还是这条项链裙子上身了，上身了，然后我们要去吃饭啊，戴了一个小小的耳环。祝大家情人节快乐哦，待会儿见。Another summer day has come and gone away。这电梯挺快呀。Second floor。我们家那太慢了。Going down。我俩走错了，闪闪发光。哎，他们已经到了。John Hobby Steak。Wish that I could find 我们的西泽沙拉一个人做的超级好吃，龙虾汤，我们西泽沙拉的 crab cake。
I would die Thank you. But I'll be so bad. Driving down the road alone. Heart is dry. You'll be.So this is all the eye, which is the no fat, the eye, and this is the cap, the fatty part on the top. Thank you. Okay. Tracing lines with a pencil. I remember. 吃完牛排出来，发现对面的公寓上打了一个死不字，为了庆祝新年，吃到撑死了。情人节快乐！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边了，下期见。